欢迎收看有熊老师陪你教数学。在我们前面介绍了各种笔的这个实际应用情形和变化，在这里呢，我们要介绍两个特别重要的观念，一个叫做成正比，一个叫做成反比。那其实我们前面介绍的各种笔，它都是所谓成正比。什么叫做成正比？这个也麻烦写在笔记本上面。成正比就是成比例，你看跟我们前面一开始讲这个笔的四种面向是很类似的哈，因为它就是同一个观念不同的说法。既然成比例呢，我们之前讲说笔哈，笔成比例它就会有一个固定笔值嘛。既然固定笔值可约分、可扩分，然后这个 A 比 B。等于 C 比 D 的话 ，A 比 C 等于 B 比 D， 如果你还记得的话，那成正比是成比例就会固定比值的话呢，固定比值也就是固定一个倍数。如果今天 x y 成正比的话，我就说 y 是 x 的 a 倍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写 x 是 y 的 a 倍哈。这跟我们之前的写法有一点点的不同。我们之前会写这样，比如说这个2x 等于3 y。那 2x 等于 3y 的话，这样子我们说 x 比 y 是3比2嘛，如果你还记得哈。那在这里我们只有写一个未知数而已，因为既然你这里2跟 3， 我这是等式嘛，我为什么不同除2嘞？或者我同除 y 写成 y 等于同除3哈，等于写成 y 等于2/3x 哈。所以说我这样就只需要留下一个未知数了。那也就是说，成正比的东西，我只需要找出这一个比值，这就是它的比值啦。比值就是倍嘛，好，就是它的比值哈。我只要找到它就可以了，这样可以吗？那我们来说明一下哈，在这个单元呢，会有一些问题要问你，因为我们一开始对比例哈的概念就是说。如果 x 增加 ，y 就跟着增加嘛，这个就是一开始成比例最粗浅的一种认识，所以题目很喜欢会出一些实际例子来让你思考它有没有成正比，但其实这个学生很少在错了，因为课本一定会讲，老师一定会讲，这个作业一定会写个两三次就知道了哈。数量固定的时候，单价跟总价有没有成正比？如果你就是要买五个。那你单价越高，总价就越高，可是不能只是这样想哈，是不是单价变几倍，总价就变几倍呢？是啦，因为这个数量，因为这个总价哈，总价就是单价乘数量嘛，所以总价就是单价的一个固定倍，当你数量固定哈，他们两个就成正比，所以。这个是齁，那爸爸的年纪跟小明的年纪，小明的年纪越大，爸爸的年纪就越大啊，所以有没有成正比？但是没有啊，这就刚刚讲的齁，爸爸的年纪呢跟小明的年纪其实有一个固定差，所以当小明年纪变两倍的时候呢，比如说假如说小明现在10岁，爸爸现在40，当小明变20岁的时候，小明老了10岁，爸爸也是老10岁。他们老的岁数的比是一样的，但是都是1:1嘛，就是老一样多的岁数，但是他们的年纪的比就没有一样的，对吧？4:1并不等于5:2齁，所以这个就没有成正比。除了成正比之外，就再来就是这个成反比齁。那成反比就是成导数比。或者我们说导数成正比齁。什么意思齁？就是说成正比的话是这样 A 跟 B 有成正比，当 A 变两倍的时候 ,B 就要变两倍嘛。对不对？那是成反比的时候不是这样齁。如果现在 A 跟 B 一个是 2, 一个是 3, 所谓成反比是当 A 变两倍的时候 ,B 要变一半，要变成它的导数。
这样子。当 A 变成四倍的时候 ，B 要变四分之一。这样，也就是说，乘反比式去乘一个导数比，你变几倍，我就变导数哦。那或者说我跟你的导数其实有成正比哦。如果 A 是 2,B 是 3, 我们把 A 固定齁，那 B 是3的时候，其实 B 的导数现在是三分之一。其实 A 跟 B 的导数有成正比，你仔细看 ,A 变两倍的时候 ,B 的导数齁。好。A 变两倍的时候，其实 B 的导数现在是3嘛。接下来这个的导数是三分之二，所以 A 变两倍的时候 ，B 变这样子二分之三，那它的导数是三分之二，有没有也变两倍 ？A 变四倍 ，A 变八 ，B 从三变四分之三，它的导数是三分之四，有没有？它也变四倍。所以其实如果 A 跟 B 成反比，其实那 A 变 n 倍 ，B 就要变 n 分之一倍，然后。其实 A 会跟 B 分之一是成正比的哈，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写呢？我们写成这样子 ，x 跟 y 乘起来会是 A，x 跟 y 乘起来就是一个数字哈，这样这两个其实是成反比的，因为我变两倍之后，为了乘起来仍然要是这个数字，你就要变一半；我变三倍，为了乘起来仍然要是这个数字，你就要变三分之一，对不对？所以当我们这里这个 A 是常数，所以它是固定不变的，只是我现在不知道它是多少，所以我给代号。那当这个 A 这里固定不变的时候呢，其实这两个是成反比的，那他们就成导数比。那其实我可以把这个式子，我把比如说把 y 除过去，等号两边同除 y， 那你会看到 x 它其实是 A 倍的 y 分之一。所以其实有没有 x 是 a 倍的 y 分之一，所以其实 x 跟 y 分之一是成正比的。这就是我说成反比代表它们成一个导数比例，代表它导数成正比。所以我可以写成 x 乘 y 等于 a。来看下面的例子。三角形等面积的话，底跟高，因为三角形的面积就是底乘高除二，这个系数不用理它的话，这个面积一旦固定，底越长，我要有一样的面积，结果你的高就得越短，而且我底变两倍，你高就得变二分之一，这样乘起来才会仍然是这个面积，对不对？所以三角形的面积底跟高是成反比的。那这个矩形就长方形哦，它的长跟宽当然也长跟宽当然也成反比哦。花的钱跟剩下的钱，花的钱越多，剩下的钱就越少。可是你花两倍的钱，剩的钱就去乘二分之一吗？不是吧？你原本假如有1000块，你花100，剩900。那如果你花200呢，剩800啊。所以你花的钱两倍，剩的钱有剩变一半吗？没有。所以花的钱跟剩下的钱，虽然花的钱越多，剩的钱越少，但是他们并没有成反比，因为成反比必须要成那个导数比例。在这里要强调这一点。但是就像我刚才说的，其实大部分的学生呢是蛮容易懂这个道理的。经验呢，教学上的经验是这样。来看这里。速度乘以时间是距离，这就是我们前面对速度公式的认识。当时间固定的时候，它变成一个倍数，比如说两小时，我固定就是走两小时。那速度跟距离其实是成正比的，你会发现它就像我们刚刚写这个 y 等于 ax 这样。所以其实当你的时间就是两小时的时候，你速度变快两倍，走的距离就两倍。你时间就是两小时的时候，你必须走的距离越长，变成三倍，你需要的速度就也要变三倍，所以这两个成正比。同样的道理，这个
速度如果固定的时候呢，那距离跟时间就是我的速度一样，那我当然是两倍的时间就可以走两倍的距离，一半的时间就走一半的距离，所以这两个也成正比。如果今天我是距离固定，我就是要走这么远，那我速度越快，我速度变两倍，我花的时间就只需要一半而已。你会发现这个是成反比的，就是我们前面那个 x 乘 y 会等于一个固定数字的话，这两个成反比，可以吗？那于是呢，老师会教大家一个判断的方式，说等号，如果我是一条没有分数的式子，在等号的同一侧成反比，在等号的不同侧成正比，但是呢，这个是在以你时间固定住的时候，这两个才有成正比，这个距离固定住，这两个才有成反比，速度固定住，时间跟距离才有成正比。同样的，我们这件事情，如果我今天写成分数呢，那我这个分数最后是一个固定值，所以分子跟分母的话呢，分子越大分母就要越大，分母越大分子就要越大，这样才会是固定值啊，他们两个成正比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两个成正比。那分子如果越大，分母固定的时候，分子越大，这个最后的值当然是越大的。那他们两个呢，分子变两倍，这个值就会变两倍，他们两个也成正比。不过分母呢，其实到时候乘了之后，分母到这边去的。分子固定的时候，分母越大，其实值会越小，所以这个是成反比的。那这个要不要另外记啊？不用啦，你就是心里有一个概念嘛，就是说其实这个到时候是乘到这边来的嘛，所以他们两个成反比，他们两个成正比。那他们两个成正比啊，因为这样子才会让这个速度是固定的，所以这个就是速度的问题是非常常见的，非常实用的问题，所以说明一下。那也教大家判断一下怎么在事实上判断成正比还是成反比，这个老师也都会教啦。XY 如果成正比的话，已经告诉你成正比了， X 是三分之一的时候 Y 是二分之一，那么 X 是3的时候 Y 是多少，这个问题要怎么做，就是不是要空想，而是使用我们前面教过的这件事情，就是刚才才教的这件事情。既然 XY 成正比，我可以说 Y 是 A 倍 X， 那就可以利用这个现有的数字， X 是三分之二的时候 Y 是二分之一带进来，等号两边同乘二分之三，所以其实呢Y 是四分之三给 X， 那 X 是3的时候 Y 其实是四分之九，可以吗？同样的，下面这个XY 成反比的时候呢， X 等于2，然后 Y 会等于三分之一，这都是已经知道的。那么如果今天 X 等于二分之一的时候 Y 会怎么样呢？好，那一样我们来设 XY 成反比，所以我们可以设成是 X 乘 Y 是 A， 这个时候 X 是 2，Y 是三分之一，所以2乘三分之一是 A， A 它就是二分之三，所以其实这个式子是 X 乘 Y 是二分之三，不是三分之二，抱歉。所以当 X 是二分之一的时候，二分之一乘 Y 是三分之二 ，Y 等于三分之四，这是这一题，这样可以吗？其实这两题呢，有另外一种方式做，就是我不一定要去设这个式子。那根源于我们刚才所教过的推论的这个模式XY 成正比的时候，代表他们成一个固定比例，代表他们会成这个 X 变几倍 ，Y 就要变几倍嘛。所以 X 从三分之二变成三，那么 Y 要变几倍呢？
所以但是你要做这个操作，你自己本身对这些数字的思考要准齁。X 是三分之二变成三，这样 X 到底变了几倍？也就是 X 乘多少还才能变这样？它首先要先乘二分之三，把自己给消掉变一，再乘一个三，所以其实 X 乘了二分之九。你如果这个步骤会抓不准的话，你就不要这样想，就不要用想的。但是如果你可以抓得准的话，我刚刚说你可以先把它变一嘛，所以它先乘二分之三变一，再乘三，也就是它乘了二分之九。那他们两个成正比 ，x 乘上二分之九 ，y 也要乘二分之九，所以 y 就会变成四分之九。我们看到，那或者哈，你也可以改用比的哈，比例是他们两个成正比，代表他们两个成比例，所以二分之三比上二分之一就是 x 比 y， 它会是三比上多少？你也可以这样去求这个，可以吗？再来看下面这个乘反比也是哈，我们不见得要列这个式子。既然乘反比 ，x 从2变二分之一，它到底变了几倍？同样的道理，你的这一步一定要会抓得准哦。你如果这一步抓不准，你又想要这样想，想一想就会错，然后错个好几次就会开始很挫折。所以你这一步一定要抓准了，但是平常就要多练习。2变成二分之一呢，其实是除了4嘛，所以它是变成了四分之一倍哦。那 x 乘四分之一倍，因为他们两个乘反比，所以 x 乘四分之一倍 ，y 就要是四分之一的导数，也就是四 ，y 就要变四倍，所以 y 就从三分之一变三分之四，这样可以吗？嗯 ，a 跟 b 成正比 ，a 跟 c 成反比，那 b 跟 c 呢？好 ，a 跟 b 成正比代表 a 变两倍 ，b 也要变两倍。A 跟 C 乘反比代表 A 变两倍的时候 ，C 其实变了二分之一倍，也就是说 A 变两倍 ，B 变两倍 ，C 变二分之一倍，所以 B 跟 C 其实是乘反比的。当 B 变两倍的时候 ，C 变二分之一嘛。当这个 A C 乘反比 ，B C 乘反比的时候，那 A 跟 B 呢？AC 乘反比的时候，所以 A 变两倍的话 ，C 是二分之一倍。BC 乘反比的时候呢，我们在做这个推论的时候，去抓一个共有的，就是他们两个都有 C 嘛，所以从 C 开始先推论，就是说 A 变两倍 ，C 变二分之一倍 ，C 变二分之一倍的话，他们两个乘反比 B 变两倍，对不对？就是把 C 当成中间点，像刚刚这个，我们是把 A 当中间点哈。B 变两倍 ，A 变两倍 ，A 变两倍的话 ，C 变二分之一倍。那所以这样我们就可以发现，当 A 变两倍的时候，其实 B 变两倍，所以他们两个成正比。也许可以使用这个正正得正，负负得正，哈，正负得负，负正得负这样子的概念去想，但是其实它是两回事啊，只是这个结论上面是差不多的，哈。就是说，你 A B 成正比 ，A C 成反比，所以 B C 成反比。如果 A B 成反比 ，B C 也成反比，那 A C 成正比。好，再来我们这个之前的作业哈，一点一点的来看哈，就是顺便当复习哈，也许这样子反而比较好。6% 的盐水 ,9% 的盐水各加多少可以调出 7% 的盐水 ,300 克。照惯例我们分成两个部分。一个部分用溶质的角度来想，一个部分用浓度的角度来想。我们现在写浓度的这个方式，因为它是比较容易想到的，因为它跟这个浓度的公式有关。所以 6% 的盐水 ,9% 的盐水最后要调出 7% 300 克，所以最后是 7%。这个 7% 是300克。那300克里面的盐到底有多少 ?6% 盐水 ,9% 盐水各要加多少，所以其实是设 6% 的加 X 克 ,9% 的加 Y 克。这样子的话呢，里面的盐 6% 盐水 X 克里面的盐，我们上一集有 再说明过一次了，它是 X 乘 6%。 你的这个容易
所以这边是 x 乘 6%， 这边是 y 乘 9%， 那这样有一条式子，可是只有一条式子，你有两个未知数怎么办？那其实它还有另外一个啦，就是在这一句话，调出来的盐水是300克嘛，所以其实 x 加 y 会是300，这样可以吗？那这两条式子就去解这个联立方程式，很快的解一下。我等号两边同乘100，好，把这个趴都去掉，然后我把300乘到对面，所以我会得到 6x 加，这刚刚这里忘了写加， 6x 加 9y 会等于7乘 300， 再把3约掉， 2x 加 3y 等于 700， x 加 y 是300，2x 加 3y 是700，所以 2x 加 2y 是600，他去减他 y 等于 100，x 等于200，所以这个解出来是200克，这个解出来是100克，这个是用浓度的角度，如果我们用溶质的角度，也就是说在混合之前的盐巴量跟混合之后的盐巴量，混合之前的溶质跟混合之后的溶质是一样多的嘛？我不可能搅一搅，结果盐就不见了。那盐就是溶在里面而已，它不会不见。所以这个 6% 的盐水有多少盐？ 6% 乘 x， 9% 的盐水有多少盐？这么多的盐其实会跟最后调出来7% 的盐水有300克，有这么多盐，这些数字要一样，然后 x 加 y 等于300。那你会发现我这个式子跟这个式子呢看起来就一样，就是这个和这个。那它就是把这个300怎么样乘到对面去，就写成下面这一个，对不对？就是 6%x,9%y 等于 7% 乘 300， 对不对？那但是它是用不同角度去想的，一个是用浓度的公式去想的，一个是用溶质在混合前混合后一样会一样去想的。所以下面这个我们就先不解了。好，来看下面这一题，这个15%、12% 的酒精一级比几的比例调配可以得到 8% 的酒精呢？这个问题感觉好像很难，其实还好。那它为什么会很难呢？因为它其实吃掉了一个用不到的未知数，就是我们以前看过蛮多次这种未知数出现后又消失的。我们就让它 1A 比 B 的比例去调，那这样子实际上 15% 的我们说它有 AR 克， 12% 的有 BR 克，可以吗？然后照算，算一算你会发现 R 会不见。我们用刚才这个溶质的方式来写，所以说 15% 乘 AR， 那这个克是单位，它不是未知数，不要写进去，加上 12% 乘 BR等于 8% 乘多少？它乘的是最后多少？最后其实就是 AR 加 BR， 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这里呢，我们一样同乘100，所以 15AR 加 12BR 会等于 8AR 加 8BR， 把它8乘进来，乘进来。那你会发现其实我可以同除 R 嘛，这样就变成这条式子了，是不是？那这样子的话我要去求的只有 A 比 B 了，因为我们也不知道混合起来是多少，所以没有第二条，但是没有关系，它最后只有要 A 比 B 的比而已，就是说我们少一条未知数嘛。但是呢，我们来一项一下求这个，试着找找看 A 比 B 齁。所以把 A 赶到同一边去，等号两边同减 8A 会得到 7A， 等号两边同减 12B 会得到这个
负 4b 哈，所以你会得到呢，我们刚刚有讲这样子写的话，其实 a 比 b 是负 4比7。但是哈，现实的问题，我要用 15% 跟 12% 去调出来，我不可能调出负 4比7 这个比例，我要怎么去产出负4的这个酒精哈，负4倍的酒精是不可能，所以这样子是调不出来哈，所以这一题其实无解。那我们在这里就顺便说明一下哈，这个 15% 跟 12% 所调出来的酒精一定会落在10这个数字之间，所以它一定在15跟12之间，它调不出 8%， 可以吗？它调不出来的。那如果今天我要把它算出一个数字，我把这里的这个题目改一下哈，我把它改成比如说13好了，好吧？那我们来把刚刚的计算调整一下哈。所以顺便也让大家知道啦，就是说，我用 A 浓度跟 B 浓度哈，所调出来的这个比例一定会在 A 跟 B 之间哈。所以这里改13乘进来乘进来哈，这个8的地方都改13哈。我们用另外一个颜色写。所以最后呢，等号两边同减 13， 这里剩 2A。等号两边同减 12， 这里剩一个 B， 那 A 比 B 其实是1比2，如果它是混成 13% 的话，好，那我们今天就上到这里，这是作业哈。今天的作业呢，除了这一章题目不多之外，还有另外一个让大家思考一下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刚才说，速度乘以时间是距离，所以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刚才有推论，速度跟时间成反比，速度跟时间成反比，那距离跟时间成正比，等号异侧成正比，等号同侧成反比，速度跟距离也成正比，对不对？这个速度跟时间成反比，代表说跑得越快花的时间会越短，时间跟距离成正比代表你花的时间越短跑的距离会越近。这么说来，那跑得越快，我们刚刚不是有说吗， A 跟 B 这个A 跟 B 成正比，然后，我们这个速度跟时间成反比 ，A 跟 B 成反比，然后 B 跟 C 成正比，这样 A 跟 C 不是应该要成反比嘛？对不对？它变两倍，它变二分之一，它变二分之一，它也变二分之一，所以它们两个是成反比的。那这么说来，就是说跑得越快，花的时间越短，花的时间越短，跑的距离就越近。也就是说呢，这个速度跟距离会成反比，跑得越快会跑得越近。诶，不对啊，跑得越快应该要跑得越远啊，速度不是应该要跟距离成正比吗？为什么？诶，那到底是哪里出了错？为什么会有这个矛盾呢？我们再来看一次哦。跑得越快花的时间越少，速度跟时间成反比，跑得越快花的时间越少，时间跟距离成正比，所以花的时间越少其实跑得越近，所以跑得越快其实会跑得越近，也就是说速度跟距离是成反比的，跑得越快跑得越近。可是不对啊，速度跟距离要成正比啊，跑得越快不是应该跑得越远吗？那这样子的问题到底是上面的这些说明到底哪一个部分是错的，所以才会产生这个矛盾，还是没有错？没有错，没有矛盾，不承认。那大家想一想，那我们今天上到这里。